哦，对。哎，出来，出来。拉开我拍一下了。哦，你是从那个。哦，你直接打进去，啪，给他啪，看不看到？那个手机。你接的。看到哦。给个手机给他，去，从一节打进去，穿一个那个肺，从那边打出去。那个鸡蛋，它打到骨头，可能有破片。对。因为有些破片打到树上面、树后面，你就看到那个树，以为打到，直接打穿了。子弹从这边进，那边出。是，他是那个左面敲着我的。对，因为这边弹口小，那边杀伤面比较大。是啊。